大家好，我是台北圆圆哦。那今天就是228连假的最后一天哦。那明天要上班咯哦。那今天现在是下午2点哦，高速公路是有一点点小塞哦。哦，那还 OK 啦，现在时速好像还有，我看一下。80, 现在还有80多啦，现在。那还可以啦哦。那就天气很好啊哦哦。圆圆一上车就睡觉了哦哦。Q。乖人，好，那就是这样子咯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台北圆圆，我现在开车回台北，开到一半，到埔国这边蛮塞的哦。今天这个连假，车子路上车子非常多哦哦哦。现在到这个埔国休息站了，但是我今天不用去埔国休息站。这边哦，这边有一个喷泉哦。我们现在是在桃园青埔的华大林品城哦。现在是28连假，这边人超多的，有一个喷泉。看到蛇在那边的，有个喷泉哦，准备坐看哦。今天是连假，所以这边人是超级多的，几乎是满人的，每一个专柜的人都很多。看这是什么？卖东西的，所以今天其实没有好逛，因为人太多了。好，看有些专柜还要排队哦。看前面那个 Burberry 是要排队的，上面有限制人数，有限制入馆的人数。我们现在回去找，我去那边回去一起那边吃个饭这样子。然后为什么？哇，这要排队，这好像是 Gucci 吧？对，排队。想吃这边，想吃这边有一间拉面。有的话就去吃，有位置的。如果现在去吃的话，应该有位置。走，那我们就走快一点。那直接去吃。冲刺，好不好？我也可以先去吃完出来再去看那个透明跟咖喱。好、哦，先去吃啊。吃饭是在一起啊，我想不起来了。我觉得每一期应该都有，不过一期是一定会有。应该是有找一个美食街那边的，我记得我们之前是去美食街那边吃饭的，他在二楼吧？对啊，好像是那种类似副坡的那一个。对啊。然后在二楼。好，现在时间又来看他最喜欢看的宝宝用品，奇哥。很想帮圆圆买衣服。奇哥，什么帽子？就是鸭舌帽这样子。嗯。哦。那如果说您可能发现他有些宝宝他可能是吃到天亮的，那在他睡觉前，你就剩一两只，你就全部洗，就剩8只就先洗掉，因为有的宝宝他可能到天亮才会回来，他如果在睡觉就不要再来洗。
来这边看包包，看这个，这个都乐，这包还不错。刚店员说这个3500这边还不错。好，散了。不很快，大概3500吧。我刚看一款3500，可以放15寸的笔电。15。THUL。再翻译15。15。好，安静。好，我来这边北野那看一下，买外套，看有没有不错的外套。哇，人超多的。放的也不错，两件事。上面有那个，就那边呢、啊，附的什么的 ，Pavilion。嗯，电梯很多人。有啊，很多人吗？他们是在看跑步。没有，他们在排电梯吗？应该不是吧？大部分人都走手扶梯啊，没有人排电梯。只有婴儿车这种排电梯。啊，这台也是要排队，这叫做 MK 包嘛，排队。排队在那边逛。这边吃饭比较不会像三井那边那么贵哦。我们今天来吃这间拉面好了，拉面吃一下。你看，一共消费了270块钱哦，带到270块钱 GDP 了。看一下，我们是坐外面的位置哦。哎呦。我是台北人哦，今天是28连假最后一天哦，我们今天是北返，要回台北哦，然后中途就来这边华泰名品城这边逛一下哦，我现在肚子饿，来这边吃个饭。12点去点哦，我在这边跟圆在这边顾位置，那个圆这边，圆，喂，点这个哦，拉面。34拉面270，这应该是猪肉，还有这个蛋。好，我们已经吃饱了，现在是这边二楼，这边风景还不错，带大家看一下。在二楼这边看下去哦。这个边这个华泰名品这个奥莱，其实它就是在这个桃园高铁站旁边哦，所以其实坐高铁来这边逛的话是非常方便的。高铁桃园高铁站一出来就到这个奥莱 mall 了，很方便了。不过我们今天是开车来的，开车也方便，它下面就 下面就是停车场哦，所以也很方便哦，开车过来逛非常方便，现在人也是很多。哦，现在天色渐暗哦，这样快要天黑的景色是最漂亮的。看一下，那就是桃园的华泰名品城 Gloria Mall， 这边算是 Outlet Mall， 很漂亮的哦。
好像就在我们刚刚吃那边搭电梯，我们位置那边。然后到一楼，然后到一楼去，一楼上那个育婴室比较大。然后遇到那个不会的，不用担心。我来按，冲刺。我们要去帮人换尿布喽。来逛，你也可以录下。来逛这百货就是很方便，就是有那个有育婴室可以换尿布，很方便的。刚才换尿布不能就是。哎，不能去啊，女厕。好像是哎。这边嘛，就是没有那种。哎。拜了吗？拜拜了。他圆圆的，圆圆换尿布。那先把圆圆鞋子脱掉。他说不要穿鞋子，因为有时候会有一些比较小的病毒，所以要维持个卫生。嗯，好嘞，那我们先，那你把躺着换，那个躺着。不躺。要不要等下看手机就行？那你只要猜到说有一个地方可以换尿布。妈好像说可以只做一遍，只做一次。早上晚上来逛街还蛮漂亮的哦，就有一些灯光这样，逛起来蛮舒服。现在已经晚上六点半了，天已经黑了，还不错哦，很漂亮的，看一下。现在人还是还蛮多的哦。星巴克，刚这边有这个星巴克，所以刚刚去看他最喜欢看的杯子。星巴克有卖一些杯子。是蛇最喜欢看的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去找蛇哦。我这逛起来还是蛮舒服的，有一些灯光什么的。我现在去找蛇，蛇又在那边看这个丽婴房哦，看一下。找到演员了，我也看到蛇了。好，我们准备要打道回府喽。直接开车去买饮料就不要走路去。可以啊，对啊。好，我准备打道回府喽。好，对。哎呀，现在距离有人吃饭已经过42分钟。可以的吧？应该可以。我要让他下来吗？你把他下来走吗？现在不如是走下来走。对啊，可以啦，可以回到家就可以进去了。然后在外面走，对，就可以。嗯。他都一直跑去摸地上。对。就他不会说，就是如你所希望这样一直走，他就会一直东摸摸西摸摸。对。就不好好走路，在玩。跟狗一样。他在玩。就跟小狗一样，就是你希望他走路，就他都在闻地上。嗯。其实狗跟动物怎么那么像？狗跟小孩怎么那么像？应该说小孩跟狗狗很像。是我。我觉得就好。这份不错。嗯。好像比较没那么多。对啊。这时候是不是大家都在吃饭？有可能。我们是不是今天去吃饭吃的比较早，所以比较多位置？对啊。后来现在应该就蛮多了。对。好，准备打道回府喽。好，你是觉得狗狗喝了很多水？对，棒。那我们就从刚刚地方搭电梯下去 B1。对。哦，这边过来晚上蛮漂亮的哦，看一下。
看一下招牌，好像来这边都没有拍到招牌，带大家拍一下招牌，这叫做华泰名品城哦，这个招牌哦，有个喷水池哦，这边就是高铁站出来的地方，看一下高铁站，高铁出来就是到这个奥莱摩。走、停住，我看这边住，这好像是一家餐厅吧，好像是，这是加油站造型餐厅，应该是美式的餐厅，感觉像那种美国的风，美国乡村风，感觉有点复古。对啊，我觉得好像那个冲的那个美国村的那种，嗯，对啊，因为叫什么，就是那个灯管的那种，有味，美国村，嗯，哎呀，今天这个华泰名城天都是很好买的地方，就是折扣很多，可是我们今天没有占利比，没关系啊，下次再买吧。其实台湾的奥莱都没有，都差不多这样，都没有特别便宜，是想要买，可是没有买到要买的。哦，了解，都没看到。好，我也结束。